有话直说一分钟。封关已近两年，本港错过了端午、中秋、国庆等多个旅游黄金期，相关行业亦都手停口停。眼见澳门早就起和内地开闸通关，反观年底本港先至传出作有限度通关，连即将到来的旅游消费旺季圣诞节，香港的旅游和零售业界都只有继续望穿秋水。这一切再次告诉港人，齐心抗疫才可以加快通关，否则只是无了期等待。早前政府统计处公布，本港新近的失业率为 4.5%， 较疫情之初有所回落，但不容否认的是消费及旅游相关行业的失业率依然高企。这些数字即使政府大手笔派发的电子消费券撑消费都无法掩盖。旅发局早前亦都公布，今年前三季度访港旅客的人次整体按年下跌超过 90%。 事实上，旅游业界早已指出，如果本港与内地继续迟迟不通关，两地的人流继续无法互通，业界恐怕更加难挨。估计圣诞和新年的内部消费力回落过后，又要再度裁员。旅游产业同样是香港的经济命脉，当前任务是争取中央信任，力求早日与内地和澳门全面通关，将香港尽快纳入到内地强大的内循环消费圈和旅游经济链当中，方能为本港经济提供强劲动力，令整个旅游业及各行业复活。各位对以上话题有任何意见，欢迎留言。再见。